收到新包裹，因为要来拆箱刚刚买的这个 JW Pay 的包包。那就我是在网上，然后一直看到他不是有打广告嘛，然后后来就也忍不住去查一些评价，然后也最近也想要换个小包包，后来就买了。然后我觉得它的这个质感还不错，就是它有送一个这个大理石盒子的包装，然后寄来你就是可以看到有一点小凹到，然后我是觉得还好，那是盒子。然后就是包包里面我还没拆开，它会先用一个这个袋子防尘袋，然后让它不要弄脏啊，保护它之类的。它这样子从里面拿出来的话，就是我买的那个包包，我是买鳄鱼皮纹的那个咖啡色的那个，然后它也是这样子，会用一个纸袋把它封起来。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里面是什么吧。然后我们现在打开来嘛，打开来是这样子。然后外面我是觉得它的鳄鱼纹理还蛮明显的，就是走在路上可能跟一般比较常见的包包不太一样。那我比较喜欢它的原因是我那时候在网上看到，就是它有标榜说它是用那个素的皮革做的，对，所以它这个当然不是真的鳄鱼纹，真的就会有点不太好。那它就是咖啡色，我会觉得它真实看起来有点像红咖啡色嘛，有一点偏红咖啡色。就是其实我觉得买这颜色还不错，就是感觉蛮好配的，不会到太有一些太淡咖啡色的、啊，然后就会跟比如说，因为我常穿黑色、白色一类的衣服，然后就会有一点不太配。我就比较喜欢黑色系列的包包。对，然后它这个是它的前面的样子，然后它这边有一个小的，有一个小的这个金属的框框，然后半圆，你把它往上推，它才可以开。然后呢，它里面的话来看，它有第一个隔层，最里面有一个隔层，然后上面有一个这个 JW Pay 的标签，然后一个隔层两个，然后这第三个，然后这个小的是第四个，应该是可以放那种悠游卡之类的。OK， 然后里面的隔层是这样，然后我觉得它这个标签还蛮好玩的，你看它写说 Designed with love in California, carefully made in China。 好，所以它是很小心翼翼的在中国制造的一个包。现在就是把我一些平常会用到的东西拿出来，然后看它能装多少。我有点担心这个我的这个肥肥的包包它放得进去，这个是我平常包款的大小，然后厚度，然后看一下这样放得进来。哎，可以，可是就是可以看到它很有点勉强，然后就会变成第二个隔层被压缩了。直的的话它会超出，所以这种中长夹可能建议要换，可能它差不多的容量就是这样，最多一个卫生纸，一个行动电源，一个比较厚的中长夹，然后再一个你的一大串钥匙这样子。然后这边应该就是可以放一张的悠游卡，没有卡套的悠游卡，然后看关不关得起来。哦，可以关得起来，就鼓鼓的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可以看到它这个袋子装起来的样子就是这样子。哦，它是有咖啡，这个怎么讲？金色的那种皇勾，然后上面有它的
商标 JW Pay， 然后对它不是银色的那种哦，所以有在意的人要看一下。垃圾袋的垃圾桶可以丢。垃圾袋吗？对，这个垃圾袋就是从大的。好，谢谢。舔你的那个搅拌包。他在玩。三花耶。对这种会动的东西特别有感觉，不知道就这样坐下来了耶。哦，真的耶，换腿躺。对啊，可是在舔地的包。在干嘛？他可以一次玩两个吧。好像那一只好厚好甜哦，好像在喝起司蛋糕。
但好像还不错，就是很浓郁的感觉。有差咯，差差。主要是怎样？喝中间还是先喝下面？是不是？他说是喝冰沙，冰沙是中间的，因为偏上面。超芒果的、欸，香料像有茶冻。嗯，我已经喝到茶冻了。嗯，好喝。我把它搅开吗？好啊。这样好像有点难搅，我等下打开来搅。一到五分。我觉得五分呢、欸，很值得喝。搅开，哦，搅搅味道不一样吗？没有哎、欸，因为我觉得它奶盖太浓了，你看它还是在上面。等一下哦，我要拍，你要，嗯。嗯，你喝吧。没有，我不。一下就收到，过了两天就收到了，就寄进了三件衣服，一件是外搭的，看起来颜色还不错，然后不会太厚，因为要不然夏天穿好热。那另外一件是，哦。这个颜色跟照起来有点不一样，然后它是有点像冰蓝色淡蓝色的衬衫，然后最后一件是哦，对，我想要外搭的那种棉麻衬衫。跳舞的广岛操。你可以转它吗？把它转过来，另一边。
豆浆，麦沙。嗯。对，但是我的汤也不，你要喝你可以喝啊，你就一人喝一杯。